今天是2009年元月9号哈，这个我修理这个已经有100多年的时钟了哈。你们看这个，木头的部分哈，这个皮都掉了哈，这个皮都掉了哈，这样子比较清楚哈。这边也是哈，这边的皮也掉了哈。这个玻璃是100多年前的玻璃哈。 有印花在那边哈，这个已经维修好了哈，正常了，这个比例不多了哈。大家听一下滴答的声音哈。 等一下再给它敲敲钟，看看哈。这是这样子的哈。这今仔日吼是。 西元2009年吼，这个正月初9吼，我修理这届吼，已经有100几年吼，超过100年的时间吼。你甲看伊这个插壳吼，遮拢翘皮啊吼，这皮拢翘了去啊吼。甲这边面的嘛是共款吼，遮嘛是皮拢翘起来吼，安尼看甲足清楚吼，来。 那个看起来讲，听者滴答个声者。好，这我甲修理好啊，哈。 这块玻璃吼，要搁原装的吼。听一下声音的吼。这齿有变形哦，哈，这齿有 QQ 啥哈，这就是调整有一寡是歪去啊，有的是调整的问题吼。哈，这安尼，这有诶齿有 QQ 哦，哈，这拢爱整理，一支一支全整理，安尼较明显哈。安尼较明显。